我吧，没给孙子洗袜子，天天洗，偏偏昨天犯懒不想洗了，结果被老婆骂了个狗血淋头，我没忍住，跟他顶了几句。现在回头想想，不就洗个袜子吗？还是自己孙子的，一口气的事儿。确实是一口气的事。你们集训时间这么长，为什么不在家多待一天呢？出去玩玩。做运动员多辛苦啊，难得有个假期。师傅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有东西落家里了，我得回去取一下。我行李箱还有球杆，您就让文潇帮我放宿舍就行。你们回来了？不了，你怎么走啊？我打车，您不用管我。哎，哎，喂，哥。哎，小东啊，到家了吗？啊，到了，昨天就到了。哎，陪我玩一下，陪我玩。啊，你想玩这个啊？打完电话了，陪你玩，好不好？那你要快点来陪我玩滑滑梯。好，快点过来啊！哥，你刚说哪儿了？我想说的是，如果你女儿最近没空带的话，可以送到我这里来，我帮你带几天。你带不了，干这可闹腾了。再说你这不是刚从国外回来吗？哪有空照顾她？主要是我女朋友喜欢小优。你要是没空带的话，就送过来吧，让你嫂子高兴高兴。原来是要用我女儿来哄嫂子呀？你俩自己生一个不就得了？别放鸽子了。是我放了人家的鸽子，让他们先。
果实。你干嘛去？再给你找点好吃的。林阳，你有没有创意？永远只有这一招。做梦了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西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，只有住酒店了。哦。其实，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敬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
起床。不要，再抱一会儿。弟妹，少见啊。要不你们先聊，我楼下等你。拜拜。自己追回来的呀？你小子开窍挺快啊。我的事少打听。要送他。你小子没良心，亏我相亲完一刻都没戏就把你车给开回来了。钥匙。新车第一趟就送女朋友啊，好兆头啊。谢了。对了，相亲怎么样？正好想跟你说，你还是等我回来再说吧。我要先送他，等我回来啊。几点回来7、8个小时吧，来回。半夜2点，早点回来上课。没时间听还问什么问？嫂子，哎，我刚看那边，你们这真挺大的。是啊，比当初地下室的那个大多了。你去过北城没有？就是我训练的地方。我觉得这加起来比北城还能大一点呢。没，跟杨哥一回来就整天在这待着。杨哥没说带我去，我也不敢问。辛苦你了，有机会我带你去北城逛逛呗。行。杨哥，走了。行，走，再见。走了。新车啊？都不认识路了吧？和过去变化还挺大。有导航。那我祝你这次回来，直接一站登顶。接你接。但还是要小心哦，有我哥和江阳在。都是老对手了，怕什么？